林志文法国完婚，古堡马车敲梦幻婚宴，城堡马车国王与王后般的新郎新娘之超浪漫婚礼线上小记者，九位合体的 LA Boys 成员马吉大哥黄立成、黄立行现身婚宴祝福，李文也特地到法国见证好友的喜事。是许多六七年级生的回忆。1992年出道，1997年解散。虽然组团时间短短几年，但是他们的歌曲算是为华语 rap 界立下一股风格。Steven 的 IG 在2017年就po出一张老婆戴着婚戒的照片，也能看到他对老婆甜蜜告白的文字。小记者祝 Steven 新婚快乐，与爱河。